一枪打中左眼，人存活的几率有多大？0。打右眼呢？还是0。死者是凶手。可偏偏一具焦尸，双眼各中1枪，可那多余的1枪是为了什么？刑警队长陈斌盯着这个违背常理的细节，脑海中瞬间重构了那个夜晚的全部真相。今天就跟随西管的视角，一起走进案发现场的第一期精彩解读。这天清晨，市局接到紧急报警，朝阳重机厂财务室突发大火，浓烟滚滚，火势凶猛，可这火焰从一开始就透着说不清道不明的诡异。局长当场脸色凝重说道：随同大火一块烧掉的是全厂职工500多万的工资，还有3年来全部的财务账目。刑警队长陈斌深知这起案件的严重性，立刻带队赶往现场。可刚到工厂门口，就被保安拦住去路。我们来找魏厂长。魏厂长昨天接见死者家属，没空见你们，改天再来啊。是这样，我们有急事要找到，赶紧。无论陈斌如何说明，对方就是寸步不让。这一刻，陈斌心里一沉，他意识到自己要面对的根本不是1-2个亡命之徒，而是更加庞大、更加有权力的人。陈斌当机立断，和助手换上2套清洁工作服，悄悄混进了火灾现场。可这眼前的一幕让他倒吸一口凉气。一群工人正大肆的清理现场，搬运垃圾连同证物一起丢掉，表面是恢复厂区的秩序，实则是在大张旗鼓的破坏现场。此时墙壁上2个不起眼的圆形小孔引起了陈斌注意，他伸手一抠，发现是2枚已经烧得发黑的弹头。此时一名年轻工人发现，立刻冲上来，一把狠狠推开陈斌。不久后，一袋袋混着灰烬、残骸、碎片的垃圾正被快速装上货车。此时陈斌心里清楚的知道，这辆车一旦开出工厂，开进垃圾处理厂，那么所有证据都会随之湮灭，这起案子将永远成为死案。千钧一发之际，货车司机下车催促众人抓紧速度。长官，怎么装那么慢啊？知道了，快点，赶紧的！陈斌抓住这一瞬间的机会，趁没人注意，猛地拉开车门，发动货车，一脚油门冲出工厂。他一边驾车狂飙，一边用对讲机向局长紧急汇报，请求立刻封锁朝阳重机厂，任何人不得进出，不得破坏现场。货车一路冲回刑警大队，当车厢打开的瞬间，一股刺鼻的焦糊味扑面而来。可这堆烧焦的垃圾却是他们唯一的希望，这里面有重要证据。大家一起动手，慢慢找，像过筛子一样，一定要找到咱们需要的东西。功夫不负有心人，垃圾中不仅翻出了54是手枪弹壳，56至1是冲锋枪弹壳，还有闹钟齿轮、金属导线和残留的助燃剂。这些东西无不宣告着这起事故不是意外，不是抢劫，而是一场提前策划、精确到秒、用闹钟做定时装置的谋杀纵火案。陈斌立刻带队重返重机厂，这次谁也拦不住他们。技术人员用红外线定位、弹道还原，在焦黑的墙壁上一点点勾勒出子弹飞行的轨迹，还原出案发时的恐怖画面。凶手是从正门从容进入，门窗完好无损，没有任何撬动破坏痕迹，可以确定这是熟人作案。在进门后，凶手先用56至1冲锋枪疯狂扫射，火力全面压制一名保安，当场中弹倒地。紧接着凶手换用54是手枪射杀了第2名保安，可其中2道弹道是一名保安在生命最后一刻举枪反击，可他的配枪却不翼而飞，只留下2枚漆黑的弹壳。你们估计开枪抢劫的是几个人？如果是1个人，我觉得太像周润发的电影了，至少是2个，而且配合得很好。就在此时，女警带回了4名死者的身份信息，4人都是重机厂保卫科人员，3名保安以及保卫科长秦大龙。案件看似清晰，可法医和技术科的2份报告直接让案情迎来颠覆性反转。第一份重磅报告来自法医，尸体虽已高度碳化，面目全非，但骨骼不会说谎。其中一具尸体的股骨长度推算出的身高比档案记录整整高出2公分。2公分放在平时微不足道，可在法医人类学里，这是无法逾越的鸿沟。这意味着4名死者里有1个人根本不是秦大龙等人。第2份重磅报告来自技术科，财务室内不仅有大量助燃剂，还发现了一个土制炸弹的残骸，引爆装置正是由闹钟改造而成。真相终于浮出水面，抢劫只是幌子，纵火只是手段，凶手真正的目的是杀人灭口，毁尸灭迹。他们从一开始就要让这4个人和全厂员工500万工资的秘密一同人间蒸发。警方很快找到了那把失踪的保卫干部配枪，枪里面打出了2发子弹，其中1发找不到了。后来我们在一具尸体的颅骨中找到了这发子弹。这具尸体很奇怪，比体检报告高出2公分，而且左眼右眼各中1枪。虽然都是54式手枪子弹，但是他们出自不同的2把枪。这个人是谁，目前尚未查清。
2颗子弹来自2把不同的54式手枪，1具身高对不上的尸体，1双各中1枪的眼睛，2把不同手枪射出的子弹，所有线索拧成一团乱麻，所有人都陷入迷茫，可只有陈斌死死盯着这一点反复推演，1枪命中当场毙命，开第2枪完全多余。在一场计划周密、不惜焚尸灭迹的完美犯罪里，任何一个多余的动作都必然指向一个必须被掩盖的天大秘密。一个疯狂却唯一合理的推论在陈斌脑中炸响，这第2枪不是灭口，是灭迹。死者之中有一个人本身就是凶手，凶手很可能天生独眼，在打斗中被中枪锤死的保安打中了唯一完好的眼睛，同伙为了掩盖他独眼的特征，不让警方认出其身份，才狠心朝另一只早已失明的眼睛再补1枪，用枪击毁掉凶手天生的印记。为了验证这个推论，陈斌带人亲自走访调查，可突然车间主任的一句话直接戳破所有谎言。财务科的出纳马有福，人称独耳龙，他人呢？跑了。咱这厂要垮，很多人都走了，听说是火灾之前走的。哎，他眼睛是怎么瞎的？大学毕业上厂实习，开重床让铁锹给打的。他在厂里跟谁关系最好？这位，那可是魏厂长的红人。那秦大龙呢？他不是也很红吗？秦科长，哎，他在火灾中被烧死了。一瞬间，所有线索纠缠在一起，将案发现场重组起来。魏厂长主谋害怕资产重组清查，于是找到了秦大龙；执行者保卫科长手握安保力量，马有福内应熟悉财务室，却在行动中意外暴露完整的真相，冰冷而残忍。魏厂长为了保住权力，侵吞巨额资产，策划了这场监守自盗的完美犯罪。他联合秦大龙、马有福里应外合，闯入财务室，枪杀3名值班保卫人员，抢走500万工资款，再安放炸弹，泼洒助燃剂，纵火焚尸，销毁账本。可行动中却出现致命变数，垂死的保安用最后1枪精准打中马有福那只完好的眼睛，马有福当场重伤。为了掩盖他独眼的身份特征，秦大龙痛下杀手，朝他另一只失明的眼睛补枪，将他伪装成死者。随后秦大龙金蝉脱壳逃往外省，魏厂长则在工厂内指挥手下清理现场，妄图一把火烧掉所有罪证。不久，秦大龙在外地被抓捕归案，魏厂长被直接带进审讯室。四目相对的那一刻，不是两人擦出爱情的火花，而是心理防线瞬间的崩塌。他们争先恐后的抢着自首，为了推卸责任，争取从轻发落的最后挣扎。最终，在市委市政府领导的密切关注下，在广大干警的艰苦努力下，朝阳重机厂纵火案于今日告破。